或媒体散播台独言论，恐都将触法，可能面临牢狱之灾，最重可处死刑。大陆国台办发言人陈冰华与坐在最中间的大陆最高人民法院刑事审判第二庭庭长马岩等一票官员临时召开记者会，由陈冰华先发言宣布，从本月21号开始，凡涉及台独不再轻轻放下。关于依法惩治台独顽固分子分裂国家、煽动分裂国家犯罪的意见，于今天发布施行。这份由大陆最高人民法院、最高人民检察院、公安部、司法部、国台办两高三部共同发布的惩治台独分裂犯罪意见，明确指出涉及组织台独活动，甚至透过教育新闻媒体大肆扭曲篡改台湾是大陆一部分的事实，都算触法，共22条定罪量刑惩治。反分裂国家法明确规定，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是包括台湾同胞在内的全中国人民的共同义务。特别强调反分裂国家法，台湾民众也该予以遵守。这项新规凡被认定搞台独，最重可处死刑。煽动分裂国家犯罪，法定最高刑为5年以上有期徒刑，追诉期限呢就是15年。分裂国家犯罪，法定最高刑呢是死刑，犯罪的追究期限呢是20年。若情节严重，即使超过20年追诉期，仍可依法起诉。主动放弃台独立场，可撤销案件。陆方强调，执行惩治只针对少数台独分裂分子，不涉及广大的台湾民众。至于是否会再公布更多台独分子名单，陈冰华强调，只要有明确的犯罪事实，都将坚决采取惩治。记者谢佩瑜北京采访报道。中美对立从贸易打到科技，美国层出不穷的制裁。